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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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愿解如来真实义。诸位大德，诸位善知识，大家下午好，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啊，很高兴我们在速觉讲堂跟大家一起来学习净土法门。上一次我们把佛说阿弥陀经学习完了，今天我们接下来要学习佛说观无量寿佛经。这是净土三经之一，也是净土中五经一论之一。观无量寿佛经简称叫观经，它跟阿弥陀经最大的区别是特别重视我们大家学佛的人的内在心性的建设。前面大家学习过阿弥陀经都知道，阿弥陀经所讲的净土包括依正庄严，依报就是西方极乐世界外在的环境，正报就是极乐世界诸上上人聚会一处的有情众生。阿弥陀经它的重点是让大家对西方极乐世界产生决定的信心，所以它的重点是放在依报的介绍上。正报主要是对阿弥陀佛的功德，进行了描述。那么观无量寿佛经也同样讲述了西方极乐世界依正庄严，但是它的重点是放在正报的情况介绍，依正侧重不同。就像我们这个世界科学家他研究的是外在的物质环境，重点放在医报上，而伦理学心理学哲学主要是放在正报上，研究一个人的心理活动精神活动。实际上
医报和政报是一回事。医报随着政报转，你福报大的人，就是你的世界，你身边的环境也会好起来。没有福报的人，再好的环境他也难受。如果外在的世界是一个影子，那就是我们大家内心的业力通过智慧的灯光把它反映在你的生活中。所以你看到有人对你笑，是你的身上你的业力当中有微笑的业，你看见环境都对你笑。如果你的业报里面是痛哭的，那你的外在的环境看去就是痛哭的镜像，它只是一个灯光照到事物，反映在你的现实中。那你改变了外在的环境，也能够使你的内心改变。所以叫近朱者赤，近墨者黑，要亲近三宝，要发心修行，从外在的表现上先表现出来。虽然那是装模作样的，那有模有样说明你的心在改变，但是真正下手还是要从你内心改变。因为内心才是外在影像的源头。所以阿弥陀经它接引的是中下根的人，或者说三根普被啊，下根人更相应。因为下根人对自己的心不了解，很难了解自己的心。大家你看明心见性有几个人很难了解，但是睁开眼睛外在的世界你得看得清楚了。所以你一想到西方极乐世界那么好，它是七宝所成，大家都想去。所以一想去呢，你发愿去就念佛，结果真的去了。所以下根人啊，听阿弥陀经就够了，信心一足你的心就有佛了。哎，心一有佛，信心一具足，在临终的时候决定往生。只要信愿性具足，信愿行具足，决定能够往生。那么《观无量寿佛经》呢，比起《阿弥陀经》来说要高深一点了。能听懂《观无量寿佛经》，又能够依照佛经的指导得受用的，估计得中等根器以上了。所以中国的净土宗后来为什么叫大家就念这句阿弥陀佛，持名念佛，而不要去观想，祖师大德说啊，那是因为静系心出啊，你所观想的那个境界非常的微细，而我们大家这颗心却是非常的粗笨，粗心大意啊，你很难调教自己这颗心。所以观经的修法
很少有人真正像持名念佛那样普及开来的。但是净土宗的祖师大成就者对于观经的研究修学都是非常深入的，也就是说净土法门之所以成为大乘佛法中最不可思议的法门，观经它的理论角度是非常重要的。如果没有观经的指导，那很多人就会误会净土法门，以为佛教念佛求生西方跟一神论的宗教相信上帝就生天国好像是一个道理，那就完全违背了大乘佛法的精神了。大家在生活中也经常会听到有人这么说的，你看你们信佛要求生西方极乐世界，我们信上帝的就到天国去得永生。那佛教讲的往生净土，生则决定生，去则时不去，往生净土是达到了不生不灭的境界，不是有生而不灭。佛讲一切事物啊，从来没有哪一个东西是有生而不灭的，除非它不生。因为生和灭本来就是相对而言，有生的事物一定会有灭，所以诸位往生西方的生到底有没有生？如果有生，那一定还是会有灭，只有无生才不灭。那么观经就告诉了我们，往生净土就是生而无生。这里看上去好像是从娑婆世界到极乐世界了，事实上是契入了你内心本具的如来藏性。只有观经把是心是佛、是心作佛这个道理透露给我们了。所以佛教讲的净土绝对不同于一神论讲的天国和上帝，在原则上不一样。换句话说，他要有一个神到天国去永生，那就是永恒不灭的常见外道，他认为是一个永恒的东西。那佛教讲的净土呢，它不是一个有生灭的永恒的东西，这个本质上不一样。因为佛法的核心是告诉我们缘起性空，因为事物的存在都是有因缘聚合而呈现出来的，因缘聚合呈现的事物它的本质都是空的。娑婆世界的本质生老病死忧悲苦恼是空的，现象上有，作用上也有，名称上也有，但是本质上决定是空。当体
就是空。就像这个杯子，它的当体就是陶瓷，所以它的杯子的当体是空的，它没有杯子自己，因为它所有都是陶瓷，它没有自己，它是依他而起，依靠陶瓷才有这个杯，依他而起。那陶瓷呢，是依靠泥巴才有的，没有泥巴哪里有陶瓷？所以陶瓷也是当体就是空的。那它之所以成为陶瓷，成为杯子，它的作用、它的名称、它的形象都有，所以叫缘起妙由，性空无我，没有自我。那娑婆世界的本质是无我，大家看不懂，所以大家都在有的世界里面纷争。而极乐世界，花开见佛悟无声，他悟到的是无声之理，就从来没有生过，只要有生就会有灭啊。只有我们这颗心是从来不生从来不灭，那这个心是成就净土，成就佛果，这个在观经中详细的透露给我们，所以我们今天先上第一课，讲五重玄义，根据天台宗解经的办法，就是你要学习一部经典，先要把它的中心思想要先抓住，要不然这个几十讲学下去，到最后不知道他讲什么了。你把纲要抓住了，再慢慢的细化，在行文当中就知道他讲的是哪部分内容了。那么五重玄义的第一个就是释名，解释名称。智者大师告诉我们，凡是经典都有七种例题之一，七种就是有依人立名的，有依法立名的，要人法立名，还有以譬喻立名，有人喻立名，有法喻立名，还有人法喻都具足立名，这七种立体。那么我们这部经典《佛说观无量寿佛经》，这是人法双重立名。人是两个果人，人分果人和因人，果人是成就佛果圆满结果的人，那就是第一个佛说是指释迦牟尼佛，他已经圆满果觉的人。后面这个无量寿佛也是果人，是西方极乐世界的教主，三觉缘万德具，人天导师。还有因人立名，像地藏菩萨本愿经，那地藏菩萨就是因，还没成佛，还在修因。观世音菩萨普门品，观世音菩萨是因人。如果我们大家遇到佛了，专门给你开示，就像圣曼童子经，或者是其他的佛弟子的名字，那叫因人，在因人立名，因果有别。那么这里面的果人是两土世尊，释迦牟尼佛是我们娑婆世界的教主，2500多年前
在印度。如果按照现在的佛历往前推，今年是佛历2561年，佛历是从释迦牟尼佛圆寂那年开始算的，2561加上释迦牟尼佛80岁的寿命，那等于是2641年前诞生在印度。49年说法，80岁涅槃。那么释迦牟尼佛看到了娑婆世界众生烦恼够重，烦恼的污垢啊非常的严重，内心不够清净洁白。我们大家的心本来跟佛一样都是清净的、光明的、透彻的，但是不知道什么时候被这一无明覆盖了，所以大家现在你感受不到自己内心的空灵透明，这个烦恼够重，污垢太重。那告诉我们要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如果把色受想行识这五蕴看透了，那你这颗心就恢复到本来面目，就不再有任何受伤。但是我们也看不透，依然还在污垢当中，所以只能想尽办法让我们逃跑。你逃到西方极乐世界，再慢慢的去除你的污垢，因为在这里寿命苦短啊，人生几十年，每天忙得不亦乐乎，也不知道怎么修行。那纵然知道修行，一念佛还坐在那里打瞌睡，功夫也用不上，烦恼还依旧，所以想修行相当困难。那如果能够往生到净土，在西方极乐世界是只有进步没有退步，而且是直到成佛不会退转，这么好的事情释迦牟尼佛介绍给我们了。这持土世尊想在我们后面把我们推出娑婆祸灾，我们掉在这个苦海里，他想尽办法把我们推出去，不要再五痛五烧的、五逆十恶的、五道轮回的这样一个火灾深坑里。那么无量寿佛呢，就是阿弥陀佛。那这里面用无量寿来表达，就是指阿弥陀佛他在时间和空间上所表现出来的功德。无量光是智慧，是代表空间的无限，我们看到三维的空间都是有限的。阿弥陀佛这个词在空间上指的是无限，我们在三维空间太有限了。而这个无量寿呢，是表现在时间上是无限的，所以你只要有生有灭，时间就有限了。我们说大家时间有限啊，赶紧修行啊，你不抓紧的话，莫待老来方学道，孤坟多是少年人，何况大家基本上都快老年了。时间有限，
这是娑婆世界。而西方极乐世界，它的时间是无限的。如果你有生，生到天国去得永生，就算你以后的时间是无限的，那你有一个生到天国去的那个时间，你变得还是有限。所以它不是无限，它不是无量寿。无量寿一定是时间上可以穿越到过去。什么东西可以穿越到过去呢？爱因斯坦说，这个速度如果超过光的速度，时间可以倒流。这是科学家研究出来的。有没有根据呢？有，只是大家太难理解了。因为我们在这个世界上用我们的肉眼看到的所有的速度都没有超过光的速度，对不对？光一秒钟30万公里，一秒钟啊，滴答一下30万公里就过去了，太快了。但是我们大家有没有发现，你的心念的速度远远超过光的速度。你念阿弥陀佛，念西方极乐世界，一弹指马上到极乐世界。你想到这个杯子在你眼前才一寸，你想一下杯子跟你想一下月亮，时间是一样的，是不是？你看那么远的地方跟那么近的地方，它时间是一样的。说明什么问题？我们心念是没有速度的，是超越了光的速度的。所以大家有没有发现，你的心可以回到过去，你可以想到昨天，你可以想到明天。我们这个心念在时间的轴轴上是自由的，完全可以想，你想10000年前也可以想。刚才我们还想释迦牟尼佛到现在2600多年，我们一想一个念头就到了，时间可以穿越。但是我们这个身体太笨了，身体的动作太慢了，所以没办法穿越，你只能变老，只能死，没办法。如果你的身体的动作的速度如果超过光的速度，可能你就会越活越年轻了，那就成了妖怪了。当然不是妖怪哦，极乐世界为什么是自由？阿弥陀佛为什么是无量寿？因为在极乐世界所有的现象都是清虚之身，无机之体。无量寿佛的果人指的是在时间上完全穿越过去和未来。因此《金刚经》告诉我们，过去心不可得，未来心不可得，当下心还是不可得。因为你只要想到有得，你就陷在那里了。我们大家可不就是这样吗？你老想要一个东西得不到，你很苦，得到了你失去还是苦。你如果无所得，得到你就得到了，失去也没失去，你不就不苦了吗？所以呢，这个果人呢，是阿弥陀佛以48大愿成就的西方净土极乐世界的正报。他的这个正报是十方诸佛的所有功德集中的表现，因为他摄取了210亿诸佛刹土的清净之行。就他能够这么清净是怎么来的？因为他看到了210亿的佛都是这么修行成就的，他也把这些修行成就的功德集聚在他的生命中。我们大家为什么要听法？你听懂一句就知道，哦，我的心是这么自由的，不能受时间限制的，你就不用担心老了。人家说你80岁，你不会说哎呀我才70岁，你怎么说80岁？心里很拔凉拔凉的，你不用担心了，无量寿。你也不用担心短命，因为什么？因为短命长寿是我们这个世界的有限的寿命，你的内心是无限的寿命，不用担心了。
所以超越这个时间的观念。你如果观察你的心，确实可以超越时间的，你的内心就没有年轻，也没有老了。这中国古人说人老心不老，你知道吧？心不会老，但人小心也不小，也不能小，因为心是无相的，它超越了时间，超越了速度。所以呢，阿弥陀佛这个正报，是他看到无量诸佛成就的功德，把他摄取过来了。我们大家要听经，要闻法，要打坐，要念佛，其实简单的一点，就是把佛菩萨的功德智慧摄取过来。用我们现在的话说，就是高维下载，高维度的生命的功德，把它下载到我们的生命当中来。本来你还斤斤计较的，生个病，有时候检查出来是癌症，吓得腿都发软，坐在那里起不来了。你怕什么怕？身体会死，因为它有生，它一定会有死，会有病。你的心从来不生，它就不会死。所以那个北魏时期，有一位大师，本来想去求这个长生不老的，得了几卷道经，修长生不老。后来遇到了这个观无量寿佛经以后，他就知道这才是真正的长生不老的方法。所谓真正的长生不老，是他无生，他不受限制，所以他不会老。那么这样的一个果人的佛来立名。另外一个呢，这个观无量寿佛经的观就是法，所以它的简称叫观经。观什么呢？总共有十六观，包括了西方极乐世界的这个依报环境和正报的佛、观音菩萨、大势至菩萨，还有诸圣众。更重要的是，还把极乐世界的三倍九品告诉我们了。大家每天回向，都念愿生西方净土中，九品莲花为父母。那指的九品就是观经里面讲的莲花，有上上品到下下品，上上上中上下，中上中中中下，下上下中下下，加起来就九品。所以九品莲花都是正报的生命展现。虽然都到净土去了，但是你的修行功德和你生命的境界还是有高低的。那么高低是怎么回事？观经里面告诉我们，这以正报为主。那么十六观的观心，观是用眼睛去观察呢，还是用内心去观察？是用我们的内心，不是用这个眼睛。所以诸位如果修净土法门，在梦境中见到净土佛菩萨的形象，虽然也是一种功德善根的表现，但是不可以执着。因为佛在金刚经说，凡所有相皆是虚妄，若以色见我，应生求我，世人行邪道，不能见如来。如果用这个色眼睛看到的那个色相，以为是净土佛菩萨，那你要小心，有可能你会走火入魔。因为凡所有相都是虚妄。所以这个观，观无量寿佛经的观，它不是你用眼睛去看到了某一些现象。虽然里面讲的十六观，尤其是那个如第一观，这个太阳西下西沉的那个像圆鼓一样红红的
金黄色、金红色的、啊、很漂亮，但是也不是用这个眼睛去看，眼睛看到的都是色相，用的是心去观察，心去观察，用什么心？这个在天台中曾经引起，在宋朝的时候引起三家三外两家之争。有些人说，那你要观净土这么好不生不灭的极乐世界，应该是用真心去观。那也有人说，他不是用真心去观，就是用我们这个妄想的心去观，到底真心还是妄心？大家学下去就会知道，事实上真心妄心都可以观。那对我们大家还没有明心见性的人来说，你能用真心去观吗？你真心都不知道在哪里，你怎么观呢？所以用妄心一定可以观，尤其是针对我们中等根器的人，不是上根立智，不是大彻大悟的人，那你只能用妄心去观。妄心去观也有莫大的功德，大家不要小看这个妄心哦。你以为说那个妄想心好像垃圾一样，你把它少扔掉就好了，你扔不掉。有没有发现你念佛老是不想打妄想，你老是打妄想，你老想我三五年就不打妄想了，结果三五十年过去你还是打妄想。老不想打妄想，是以为说我念这句阿弥陀佛念起来就一直念阿弥陀佛，念到死就算了，其实你到死了还是在打妄想。为什么？因为我们这个妄心也有莫大的功能，它是无始劫来的业力集聚起来，让你这么想，让你那么想。但是这个妄想它绝对没有离开真心，大家要记住哦，妄想妄心没有离开真心。如果真心是个黄金，那个妄想就是黄金的矿，金矿它包含了黄金在里面，只是你没有在妄想当中去提炼，你一提炼，那妄想就是真心。怎么提炼呢？你发菩提心，不要做坏事，不要让自己纠结，不要让自己难过，然后你就看这个想法，看到它，你发现大家多亏有妄想，你今天才来听课的，你知道吗？要没有妄想，你就不会来听课了，对不对？你没妄想，你怎么来听课？没妄想，你怎么去修行呢？所以妄想它不离真心，不离开真心。观经的最大的功德就是告诉我们，是心是佛，是心做佛，那就是直接用这个现前一念的因妄之心来观察佛境。你这个妄心观察佛境，妄心也不得不佛。说你念佛啊，犹如清珠投于浊水，浊水不得不清；佛号投于乱心，乱心不得不佛。就你这个妄想心，因为你的妄想经常是产生的是贪嗔痴烦恼一大堆，所以越生气越烦恼越痛苦，妄想越多越颠倒。那如果你把这个妄想转过来念念佛，行善积德，做做好事呢？让自己妄想想的舒服一点，高兴一点呢，你看你马上就舒服起来了。靠的是什么？是妄心。所以这个观经，从我们大家能够修行的角度，从佛菩萨指导我们的目的是为了接引我们的角度，它指的是妄心，不是指真心。至少你明白真心以后的人，你要用真心去修就可以了。因为真心本来就有显现一切的功能，它可以显现极乐世界，一正庄严，那是真心。所以对于佛菩萨来说那是真心，对于我们来说一定是用妄心来观佛，因为佛菩萨是全妄即真，我们大家是全真即妄，我们只看到妄的一部分，真的没看到。但是你的妄本身就是真，你没看到真而已。所以我们现在要理解，它是以妄心观来观这部经。那么经呢，
这个题目大家前面已经说过了，就成佛的路径，经就是成佛的路径，也就是圣人披下之言，佛所说的都是经典，就经典语言啊，叫真理是不易的，不容易改变，不会改变的真理，泛指四海而皆准，立万古而常清，这叫经。那么这个翻译的人叫宋西域三藏江良耶舍译，宋是刘宋，就是南北朝时期宋齐梁陈的南朝的第一个王朝，叫宋朝，不是我们唐宋的宋啊，唐宋的宋呢是公元十世纪以后了，他这个呢是公元四世纪，就南北朝时期。西域就是对中原而言，包括这个新疆，再往外呢，我们现在的阿富汗、尼泊尔、巴基斯坦、印度，我们都叫西域，叫西，这个以中原为核心的西边，我们叫西域。三藏就是经律论都精通的，叫三藏法师，像历史上三藏法师非常多。江良耶舍是他的名字，这个江良翻译成我们的汉字就是时间的时，耶舍呢就是称赞的称，江良耶舍就时称，时时称赞，随时称赞，这个意思，称赞。江良耶舍是公元383年到公元442年，活了60岁。他从公元424年到了南京，住在道林寺，中山的道林寺，当时叫建业，南北朝时期，开始翻译佛经，这翻出了我们这部著名的《佛说观无量寿佛经》。那到了42年就圆寂了。历史上关于他的记载呀并不多，他翻译了两部经典。那我们从五重玄义来看，释名就是经名和译人的名，翻译人的名字。那么第二个呢就变体，体就是本体本质，这部经典以什么为本质，叫心作心事为体。什么叫心作心事啊？观经里面说啊，诸佛如来是法界身，入一切众生心想中，因为佛的法身清净遍一切处，既然遍一切处，有没有遍到我们大家的心里啊？有啊，我们每个人的心都有佛慈悲的光明普照在我们的内心，每个人都被普照了，但是你的业障把自己遮住了，所以佛的光明显现不出来了，就像太阳每天照样起来，但是乌云一覆盖，今天就变成阴天了，看不见太阳，看不见阳光，其实阳光照样也在天上，没有改变。那么清净法身遍一切处呢，遍到我们每个人的心想当中，诸佛如来是法界身，入一切众生的心想中，所以是故汝等心想佛时，是心即是32相80随行好，是心是佛，是心作佛，这观经的要点所在。为什么要用你这颗妄想的心去观？他这个是心是佛，是心作佛，指的就是我们这颗妄想的心，就你这颗妄想的心本身就是佛，但是你无知，你不知道你这个妄想心就是佛，所以你只是抓住了妄想心所想的那个相。比如说我想到这个杯子，你想到这个杯子，这个没错，但是你会很在意杯子，你却忘记了想杯子的这个心。你来这里听课，你很在意你来这里听了什么课，你就忘记了是你的心想来的。你现在在听课的时候还是用你的心来听，对不对？
你只是听到了师父在讲什么，你就没看见你的心什么都没有，空空如也，不生不灭，随时随处都呈现你的心的清净本然，就是心是佛啊，跟佛没有区别的。但是因为你不知道，所以需要通过观经的观察，通过用功的修行来达到是心作佛。这个心本来是佛，你不知道，所以我们还得用这个心来修行，修行到最后让他来作佛。做就是造作了，修行就是造作啊，因为本来是佛，不需要造作的。但是你现在你不认识这个佛了，你得借假修真，或者借假修假，把假那个修掉。就像那个金矿，金矿你要把这个黄金提炼出来，你要把不是黄金的部分去除掉，把那个妄去除掉了，那它就是真的，就是金。那金矿就是黄金，提炼成黄金之后的黄金跟金矿里面的黄金原本都是一样，不是两个啊、大家现在就是佛，但是你现在是佛被埋藏在你的烦恼堆中的佛，所以叫如来藏，如来藏在你的心中，但是你看不见你的如来，你天天看到自己鬼模鬼样的，根本就不像一个人样，更不像佛样。你拿镜子照照，如果有一天你看见你跟佛一样，你就开心了。但是佛是无相的，你拿镜子照出来的全是模样，不是佛样。有相就是虚妄嘛，所以你的心本来就是。那么只有观经呢告诉我们，它的十六观乃至前面的净业三福和后面的三倍九品，都是从这个心出发。所以说心作心事，这个词大家可以在生活中用。你生烦恼了，你就告诉自己心作心事，心作佛，心就是佛；心作烦恼，心就是烦恼；心作什么，你就是什么。你的心今天想来听课，你就是个听课的人；我现在想在这里讲法，我就是个讲法的人；我想当和尚，我就是当和尚的；你想做居士，你就做居士的。那些人不想信佛的，你看他就是不信佛的。心作心事，你感受到人生的痛苦，你就告诉自己心作心事。你心让自己做成痛苦的那个人，你不得不痛苦；你让自己做成快乐的人，你就不得不快乐。都是心作心事，无关乎你的钱财名利地位家庭感情事业，你心做什么你就是什么。不是到极乐世界之后那个心做什么是什么，是你的现实生活当中你心想做什么你就是什么。你心想做小偷，你虽然还没去偷人家的东西，你已经是小偷了，是不是这样？别人看不见，佛菩萨有神通的人，鬼神看得清清楚楚。所以大家要净事无亏呀、一个人在房间里面不要做亏心事，你不要以为别人都不知道，关键是你自己知道就麻烦了。你自己不知道没关系，你自己如果不知道就把人杀了，没有杀人的罪，因为你不知道嘛。你自己知道问题就来了。所以为什么有人做了坏事一辈子心里会愧疚，因为他自己知道。所以自己知道是坏事你绝对不要干，自己知道是好事你就干，你就去努力，哪怕努力的结果不怎么好，因为你知道是好事。心做心事，所以这是观经的要点。为什么要我们观想 西方极乐世界，为什么要念阿弥陀佛，因为心做心事，这是观经的总体最核心的精神。第三呢是明宗，就为什么我们需要去心做心事，学无量寿经、观无量寿佛经，因为
这部经的宗旨啊，叫观佛念佛为宗。因为念佛有四种，持名念佛、实相念佛、观想念佛和持名念佛啊，和那个实相念佛，就实相、观想、观相和持名四种念佛。这四种念佛当中，观经它是观佛念佛，就观想佛，观想极乐世界的一正庄严阿弥陀佛，观想佛当作你在念佛。那这个具体的观法呢，我们在讲的过程会介绍给大家。不是你脑子想那个阿弥陀佛长什么模样，是你闭上眼睛，你想到这个阿弥陀佛在你前面，你闭上眼睛什么都不用想，就静静的陪阿弥陀佛坐在那里。哎，时间久了，那个相慢慢的就会清晰起来。但这个以后正式观的时候会告诉大家的，就是用这颗心跟阿弥陀佛的果德相应，然后呢专注。因为你不专注，你会被其他的妄想带走，被烦恼带走，所以要培养这个专注的力量。这个定力越深，那你对这个心做心事的这种意识心的自由度、自由的这个能量啊，会更加的具足。人的心力不足，是因为你心的自由度不够。你的内心的自由度如果够了，你就觉得做什么事情心里就很开心。自由度不够了，你到哪里心里都觉得累，心里难受。有些人他做很多事情他不累，有些人还没做事情就害怕了。什么原因？心力不够，心的自由度不够。所以内心要随时保持清净独立，不要依靠外在的，这样呢他慢慢的就培养心的独立自由度。所以当他完全从身体上独立出来的时候，他死的时候他就很开心，他不会难受。为什么那些修行好的人死的时候都很开心？因为他的心自由度超越了身体。如果你不能超过身体，身体稍微有一点点麻烦，你就开始紧张，就怕死，又怕老，那就麻烦了。所以呢，修行是要把心力自由度提高，是通过观想来观佛来念佛，这是宗旨。第四呢是论用，就有这个心做心事和观佛念佛到底有什么用，以三昧往生为用。世间万事万物啊都有作用，这个杯子是喝茶来作用的，那麦克风呢是把声音传大，是它的作用。我们的六根都是有作用的，眼睛是用来看的，耳朵是用来听的，身体是用来感触的，身体是让你知道人情冷暖，意识是用来思考的。所以我们大家会想问题啊，那是再正常不过了。你不要老是坐在那里念佛的时候总想自己这个脑子要把它变成花岗岩，什么都不动才好啊。那你坐着坐着以后念久了真的变成花岗岩，你就傻了啊。但你心静下来以后，你的脑子会越来越灵光，而不是越来越笨，不是越来越傻。你妄想多了，执着了，你就傻掉了。让你不执着，只感受心内心的清净，它这个自由度就越来越强大，智慧越来越高。所以所有的六根六尘六识都有它的作用。那么我们这部经典呢，是以三昧往生为用。什么三昧？念佛三昧。这个念佛三昧要达到能所双亡，能念的心跟所念的佛，这两者不再有能所的对立。大家有没有发现，我们在生活中的这个妄想的心总是能所对立的，这是我的，那是你的。我想干嘛，那个我是在这里，那个你在那里，我想干嘛干嘛也在那里。所以我们每个人都觉得很孤独，因为那个我太小了，一点点感觉好像就在心脏里面的一点点，心痛啊，心里难受啊，都在身体里面。然后你看这个大千世界这么大，都成了你的对立面，
身体有时候还折腾你，让你痛苦受不了，情绪有时候也折腾你，也让你受不了，然后你身边的人事物经常是让你受不了，你想要的又得不到，你不想要的偏偏冤家路窄，还抬头不见低头见，这没办法，没办法你也得受，所以跟这个世界永远是对立的矛盾。但是大家要知道，这个对立，这个矛盾是我们的错误的判断，因为心本身它其实是没有对立没有矛盾的，所以我们这个心能把那些坏人都想得清清楚楚。有时候我们说这个坏行，这个 坏事情我不要想，那个心好像哪壶不开提哪壶，对不对？你在用功的时候偏偏不想他，他偏偏天天想他，这很糟糕，怎么办呢？因为这个心他没意见，你想要对那个人有意见，他的心对他没意见，所以你不想想他，那个心还照样去想他。什么原因啊？因为他心是没意见的，所以他想什么都是自由的，你不让他自由是你傻，你把他控制住了。所以心本来是能所没有对立的，我们莫名其妙的把它对立起来，因此我们现在呢要救路还家，把对立的能所拿掉，这叫念佛三昧。那么如果持名念佛，有念佛念阿弥陀佛，阿弥陀念着念的，有一天心清静下来了，哎，感觉只有佛号了，谁在念也不知道了，念的是什么也不知道了，再继续念念念，发现这个佛号好像也没有了，身心空净，能所双亡，你就突破了这种人我是非的执着，那个叫三昧定境。所以三昧定境是没有感受的，因为有受皆苦，五蕴皆空啊，有受皆苦，那不受一切受，一切感受都没有，但是所有的受都清清楚楚，它没有对立，同时清楚，清楚就是智慧，没有对立就是受楞严大定，因此三昧就是正定，不感受的感受。这个是十六观经观佛念佛的法门可以达到的，所以我们以三昧。那么证得三昧之后，一定是花开见佛悟无生。如果你此生能证念佛三昧，那你临终是随时死随时往生，你不用担心，不管在哪里死，不管以什么形式死，不管是怎么死都可以往生，因为证念佛三昧了，就在时间在空间在方式上没有顾忌了。最好大家都能证念佛三昧，那我们就自在了，至少你们要有一个哈，我们大家都是同学，对不对？有一个往生了，我们以后可以抓住你，你来度大家就好了，这个缘要结好。所以呢，念佛往生就是三昧往生，是观无量寿佛经的重要的作用。最后一个判教，判教就是这个观经的价值意义在哪里？我们说是以顿教菩萨藏为教相。这个顿教不是华严中的小始中顿圆的顿教，那指的是天台中的顿见秘密不定的顿教。这个顿见秘密不定呢，见就是逐渐一步一步一个台阶，三规五戒十戒八关斋戒，然后呢初禅二禅三禅四禅，这样一步一步的往上修，那叫渐教，逐渐调教。而观经让我们是顿教，不立次第。什么叫不立次第？你的心想佛的时候，你直接就是佛的样子，这叫不立次第。你心想佛的时候，把佛的功德整个呈现在你的生命中。大家不知道啊，你在念佛的时候，如果一个妄想都没有打，你只念阿弥陀佛念得很清楚，旁边的鬼神看见你就跟阿弥陀佛像一样的，就你的像就会呈现阿弥陀佛的那个像，不管你长得多丑，但是鬼神看见你就是最漂亮的最庄严的，因为跟佛一样。如果你念观音菩萨，念 Om Mani Padme Hum 没有妄想，那些鬼神看见你也是跟观音菩萨一样的，因为心做心事，你心里怎么想的时候，那个像其实已经表现出来了。但是我们凡夫的这个脑筋很死脑筋，只看一个表面，看这张脸皮，所以你看见这个脸皮还没转过来。但如果你每天念佛功夫成熟了，你的像确实
会有佛的那种慈祥，那种定力，那种智慧，那种睿智，那种透明会彰显出来啊。所以大家一定要在内心中跟佛相应，那这样相应了以后呢，佛的功德源源不断的，就好像我们大家这个手机要充电一样，你充电的那个电源就是阿弥陀佛，你现在信愿恳切在念佛的时候就是那个插口，你插口插进去了，那个佛的电就源源不断的充到你的这个手机上，然后你就不会死机了。如果你不念佛呢，你看看你的插座到底插什么，很多时候插的是三恶道的，你插的把三恶道的电充进来了，所以一生气你看那个鬼的样子就出来了，发火了。为什么会这样？为什么每个人的长相不一样？因为你背后充电的那个电源不一样。所以我们净土法门这个观经告诉我们，顿教就直接插到大乘菩萨的那个境界去，而不是人天乘，也不是只是做世间的好事，做一件善法。所以这个是重要的这个判断，就是大乘的菩萨章所设，这就是观经的五重玄义。阿弥陀佛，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阿弥陀佛。